大家好，我是交通小王，现在是早晨8点，还没起来的时候，客户就给我打电话，说有个空调报故障代码172不工作，特别着急，因为现在天很冷，没有空调的话，屋里边待不住人，让我过去看看，所以早晨起来饭都没吃，准备出发过去给他看看空调到底是什么问题。现在外面路面全是雪，下了厚厚一层啊，偶尔还飘一些雪花。越是这种天儿，空调维修的越多。干空调就是最热和最冷的天儿活多。现在就出发，需要跑15公里呢，估计最少得跑1个小时，路不好走啊。刚才去买配件的地方买了个万能板，因为那个空调是个定频的，万一是板坏了不能及时修上，用户着急就给他换万能板，整套的半个小时就可以换完，买个备用。现在已经到地方了，就这个空调。上面厚厚的一层雪呀，一会儿打开机器测试一下，看看出不出故障代码。室外机正常运转，也没有任何问题。用户说工作15分钟，外机就停了，报171我查了一下是过流保护啊。这里有个电流检测线，测一下电流。现在这是个3P 的空调，6.5个电流。其实这个电流是有点低的。也可能运转的时间短，压力还没起来，粗管热，但是不是很烫啊。细管没有手的温度高。现在工作了大约10来分钟，室外机自己停了，完全不动啊。一会儿上室内机看看有没有故障代码。现在出来17，空调关机了，果然不出所料啊，10来分钟就报17故障。什么问题呢？有知道的网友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。在网上查的故障，有说是过流保护，有说是通信故障。这2根线是通信线，难道是这个外接板有问题？一会儿把这2根通信线导一下位置试试，看看是不是原来安装的时候线接错了，出现这个问题。现在把这2个信号线导了一下位置，机器又开始运转了。过流保护的线也让我拿出来了啊，这样先测试一下，看看报不报171了。如果还报171的话，可能就是外接板有问题了。测一下压缩机的工作电流，工作电流还是6点几，电流还是有点偏低。3P 的正常怎么得达到7个电流到8个电流？转一会儿看看吧。线路改完以后，运转了40多分钟了，外机也没停，一切正常。现在外面又开始飘雪花了，天太冷了，没有空调冻死了。空调转了45分钟了，完全没问题。现在正在化霜，外机片上全是霜，经过1个化霜完全没问题就可以了。信号线换了一下方向，过流保护的线拿到了外边，所以说现在这个问题解决了。不过大家又知道是什么问题导致的呢？是信号线的问题，还是过流保护的问题？因为只有这2个问题可以导致171。我现在这么操作，把这2个故障点一下全部取消，化霜效果特别好啊，都烫手了。化霜完毕，压缩机停，一会儿应该能重新开始制热了。在这儿等了接近1个小时了，应该又开始制热了。外机正常启动，因为来这个地方比较远，必须一下给它整明白了，免得再跑啊。这个空调用户说是今年夏天买的2手空调，夏天没问题，冬天犯毛病。修过空调的时间，散热车顶又下了厚厚的一层雪了，一会儿就出发回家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